位同学大家好，这是 Dr. T AKA 汤老师。来，我们先看一下后面的现场到底怎么一回事呢？怎么这么多人呢？没错，今天呢受到我们的 Insta 360还有我们的弹药库的邀请呢，来参加我们2023年的国际重机展啊。哦，那今天呢在这个现场呢，其实有非常多厉害的车型在展览。不过呢，今天我觉得最厉害的，在我心目当中有一台最厉害的是在我们今天会场的其中一个摊位。然后再次强调一次，这是呢小弟呢生平当中第一次在台湾参加类似这样子的重车展，所以呢里面呢到底会有什么样子的展示品呢？今天就跟着我走 ，Let's go！ 哇塞，你看现场真的是人山人海。那也非常感谢今天我们的 Insta 360呢，还有我们的弹药库呢，给我们这个 Special Access， 可以直接进来会场。我今天的角色是 Benny， 来、right? ，所以我不是 Dr. T。好，那再次强调一次呢，我们现在呢就一起进入我们2023年的台湾国际重机展呢，来去参观一下到底是怎么一回事，然后现场有什么厉害的东西，跟着我走 ，Let's go！ 好了，我们现在人走进来了，我们台湾2023年的重机展。那这再次强调一次，这是我第一次呢来到我们台湾的重机展，然后也不知道到底呢会看到什么样子的东西，但是我一进来非常的惊艳，因为呢，哇塞，你看这么的热闹，这么的精彩。我真的觉得呢，台湾现在呢，不管是在摩托车运动啊，还是摩托车配备来讲啊，真的都做得非常的棒，所以呢也非常的开心呢，可以看到类似这样子的画面。哇，看到现在这个品牌呢，没有觉得特别的熟悉。没错，这就是呢我呢去年回来台湾的时候，有特地的跟他们的经理啊一起来拍片。他们的经理呢那一次呢跟我拍片的时候，也非常的大方呢，直接把这一台号称Moto E 的这一台 Ego、哦、直接拿出来给我们开。那听说呢，我们这次 Energica 呢也在这个场会呢发表出最新款的这个多功能越野车。讲到我们的 Energica， 对不对？我们当然要来一个美女来帮我们讲解一下我们最新的这个车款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哎、欸，小姐，你叫什么名字？ Hello， 大家好，我叫大米。我们 Energica 的每一个公关小姐好像都很正点哦。大米，我顺便问一下，就是说现在我们 Energica 最新的这个车款到底是什么一回事？我们先从名字开始好不好？我们这款车子还是七月刚新发表的哦，昨天才进行一个接车仪式才看到的。它的名字叫做 Xperia。Xperia， 哇，这个名字听起来就充满了这种冒险的血意。那这是什么样子的车种？我们都会说它是为风而生，与风同行，它是一个多功能的休旅车。哦，没错。其实呢，讲到多功能的休旅车，我们第一当然就是要讲到它的这个续航力，对不对？哎，讲到它的续航力，因为毕竟这是电车，那这台车子大概可以骑多少公里、啊？那在都市的话，它的里程数是420公里哦。其实这应该台湾从最北骑到最南没问题，对不对？没错，我们其实而且不止如此，就算担心充电的话，我们全台分布的充电桩其实是非常多。而且另外跟大家说明一下，我们全车系0-80%的充电的话，只需要25分钟就可以充电完毕了，其实没有大家想象中那么久哦。比起其他品牌的这种多功能车，这一台车有没有比较独特的一些功能？这台车它的一个特色所在，它是搭载了一个叫做永磁电能的部分，大家可以再去了解一下。这个永磁电能听起来好像就很厉害，而且听说现在好像如果说我们订车的话，缴1000块，好像会赠送什么东西？会有个加热手宝，还有其他一些限定我们车展才有的一些选配，大家可以先预付1000块就可以获得这个资格哦。但是最重要的是，如果呢你付了这1000块，然后最后这些选配你都不喜欢，可以怎么样？可以退。你看老板是不是超级佛心的？哇塞，全额退费，这也太酷了吧！感谢大米。哎、欸，说真的，现在我们呢，全世界都在响应节能减碳，对不对？所以呢，人手一台这种电能车，其实也是不错的事情啊。哈，再次感谢我们的大米，再次感谢我们的 Energica， 可以去了解一下。OK， 重车展，我觉得最吸引我的一个摊位就是这个。这个摊位超屌，因为呢，他直接请了这一只美女啊，穿得非常的清凉，只要付一个非常便宜的一个价钱。哎、欸，怎么这个价钱多少钱？你看签名照只需要350，然后摄影1分钟550块，还可以摄影，哎，超屌的！台湾的重车展有类似这样子的摊位，真的是非常要支持一下。All right， 同学们，我们现在呢要直接走进来我们的这个黑胶 model 的这个小小的拍照区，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边的美女。Hello， 嗨。
Oh my gosh！ 哎、欸，我们先看一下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哎、欸，不过我们先请我们这几位女郎好好介绍自己一下。你叫什么名字？我叫兔兔，兔子的兔。Hello， 大家好，我是贝儿。我是 Saki です。你们穿这样会不会有点害羞？还是也觉得还好？觉得不会害羞哎、欸，因为我觉得这样的话就蛮像比基尼的感觉。是不是？我其实啦，说真的，我个人是蛮喜欢看你们穿这样子的，因为说真的，我觉得这是呈现女生的美，对不对？我觉得这是那上天给你们的一种美，好不好？这些曲线是上天给你们的，所以我觉得呢，不用去害羞去展现，就像男生也可以健身，健得很帅气，很多肌肉，对不对？然后也可以就是把衣服脱下来，那为什么女生不行，对不对？所以我觉得这很酷哦。哎，那如果进来你们这个摊位有什么样子的服务？我们的摊位的话，我们就是有合照，还有我们的一分钟的合照，然后还有互动哦，互动的话有一些小秘密这样。哎，那我是不是可以亲身经历一下所有的这些服务啊？我觉得你可以来试试看哦，一定会喜欢，一秒钟让你爱上。一秒钟就可以让我爱上，我先提醒你一下，我其实是老司机了，好不好？所以呢，好像不太容易挑逗我。不过我们可以来测试一下，好不好？好啊，可以试试看。其实我现在还蛮紧张的。往前一点。好，往前一点。哎呦，吼、哦！哎呦，哎呦，哎呦，哎呦！这个，哇塞，哇塞，哇塞！那个手好像有点乱摸，哇，好刺激哦！哎、欸，这个真的太屌了，支持你们。那我跟你讲，重机展呢，明年你们还会来吗？没有看老板，而我们的话一定会来。好，你们老板不带你来，我带你们来，好不好？我们等一下再私讯 IG 交流一下，好不好？这个太酷了，太酷了！刚刚呢，经过了那个非常特色的这一个摊位以后，我基本上其他的摩托车摊位都不想看了，我只想睡回家睡觉一下，把自己 cool down。 我刚看了一下时间，我已经要回去我的工作岗位。其实我今天来呢，受到我们的 Insta360 还有我们的弹药库的邀请呢，来去那边跟同学们分享一下我平常是怎么架设这些摄影机，然后平常呢是架在摩托车的哪个部位，拍出一些非常特殊的画面。现在就跟着我走，来去看一下我们的 Insta360 还有我们的弹药库，它的摊位到底怎么一回事。 Let's go。今天呢非常开心呢，在我们 Insta360 还有我们弹药库的这个摊位圆满的落幕。那当然呢也要来专访一下我们的老板，对不对？ Benny， what's up？ 哎，感谢你们这一次的邀请。其实说真的，我在我片头就有说过，这是我第一次在台湾参加类似我们这种重机展，所以这对我来讲真的是格外的有意义。哎，说真的，我们的 Insta360 啊，就是说在我们现在全台湾的这种市场占有率大概多大？已经超越了 GoPro。 真的吗？超越过。说真的，我其实用了 Insta360 以后，我就从来都没有用过其他任何品牌的这些运动型摄影机。我发誓，我如果说谎，我被雷劈。在此呢，你有没有什么想要跟我们的观众说？我希望大家都可以带着相机出去拍照。对啊，因为这个东西真的是可以拍到非常多很独特的画面，对不对？好啦，不过再次感谢我们的 Insta360， 再次感谢我们的弹药库。你的店在哪里啊？我们店在台北的永和，而且自己本身也是杜卡里的车友，对不 对, 对？所以呢，我就觉得格外的有意义，跟这样子的人配合起来，真的非常非常棒。好啦，那明年有望会不会再用一个更大的舞台？更大的舞台，跟更大的音响，更大的音响，更大的音响，让他们知道谁比较厉害，谁比较厉害。好啦好啦，那我们今天的特辑就到这边，希望你们会喜欢，记得给我们的弹药库，我们的 Insta360 一个 follow， 好不好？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我们下次见，拜拜。